今天做一个备餐低卡烤食蔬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吃。不知道你们是只希望我更新蒸菜一锅出，还是也更新一些其他美食视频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把根茎类的菜切成小块，我放在蒸烤箱里蒸了15分钟。如果是用蒸锅的话，水开后蒸个5-6分钟，断生就可以。西兰花焯水，加点小苏打可以保持不变色。捞出后沥干水分，蒸烤箱里的也蒸好了，晾凉后就可以开始分装了。家里还剩一点烤肠，也切成小段放进去，可以随意搭配，放冰箱冷冻。吃的时候无需解冻，放入空气炸锅，喷上油、黑胡椒、海盐，抖一抖更均匀。180度烤15分钟，中途可以这样翻个面，撒点烧烤料，外焦里嫩，焦香入味，快去试试吧。